Triple Man 了吗？大说了三个帅哥，洁身自好。17岁少年说洁身自好，我不想看，我看他吻戏干嘛？我看他吻戏干嘛？我看他吻戏干嘛？对。眼前的三小只，从青涩男孩到帅气少年人气组合，一路前行，不知不觉已经走过了四个年头。在两场4周年演唱会上，他们的表现热情洋溢，燃爆全场。这也是一个舞台，所以说我们还是想尽量去展示自己。对，今年我为了4周年，然后学吉他，然后所以是其实没有学多久，所以说还是有点紧张。比较难的是我11场有一个个人 solo 里面，对我来说是挺有挑战。TFBOYS 在演唱会上不仅带给四叶草们一场听觉盛宴，也带大家一同重温4年的温馨与成长历程。早在出道之际，四叶草们已经喊出了一个口号：陪伴10年。应该就是那种 TFBOYS 了吧？就是大说了吗？没有吧，我也不知道。4年之后20多岁哦，那还好，正帅的时候呢，巅峰。10年之后也就那样呗。三个帅哥觉得自己挺好的，也能够体验到他们体验不到的生活。对，其实这是一种特殊的体验。每个人的青春都是一样的精彩。对，成绩好是 TFBOYS 的金字招牌，你可以看到他们忙到满天飞的时候，转眼又挤出时间学习，甚至把作业带到演出现场的后台来完成。励志的模样在偶像团体中独树一帜。成长的年纪就是应该多多沉淀，多多学点东西，还是要一个安静的环境，一个比较适合学习的环境。对，所以说我觉得学校里边抽一个，就像我当时高考就抽了3个月回去学习，觉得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环境，就能够学到特别多东西。我英语没有很好，就是反正不是很好了。然后我觉得学英语的话就是我肯定也不是英语老师，反正我觉得大家跟着英语老师的来就好了，就平时多勤奋一点就可以。学习我是比较喜欢一个人待在，就一个人学习，这样会更专注一些。三位少年脸上越发分明的棱角，青春帅气的 style， 4年的蜕变，翩翩美少年出场称。而前不久热播的《我们的少年时代》中 ，TFBOYS 秒变 TFGIRLS， 相当辣眼。其实我们那个穿女装也是有点莫名其妙的，可能导演想看嘛。对，我觉得是可以改的。对，就是可能会看一下剧本啊，这样。其实我本人是不太想穿女装的。我也觉得是，就是如果说实在有需要的话，我觉得是可以，但是我觉得能避免的就尽量避免吧。就我们自己是不太想尝试女装的，但因为就是剧情需要啊，就一些迫不得已。你也没有剧情需要。为你们说话吗？ TFBOYS 引领的养成系偶像逐渐风靡中国，在他们之前是包装的天衣无缝的韩国男团，在他们之后个个是青春阳光正能量的小鲜肉。试问谁能在10几岁的时候就遭遇绯闻的暴击？我有绯闻啊，我不是有好多绯闻，就是但是是真的就是假的了。对，我觉得其实洁身自好。17岁少年说洁身自好，就是都还没成年嘛。如果说课业压力之外，唱歌演戏真人秀需要三小只去学习去磨练，面对纷至沓来的媒体们车轮战士的访谈，其实也是他们工作学习中的一部分。就很多很多媒体，就是可能一天采访可能有4、5家媒体，就会问同样的问题问4遍，就不想答，就答了2遍可能已经没有激情再答这个问题了。就是有一个但说出来怕伤你的心，就是说怎么平衡工作跟学习。因为从出道四年基本上每个采访都在问这个问题。就是其实我觉得大家就能兼顾的话尽量兼顾吧，都努力呗。对，大家看以往的采访就好了。对，就一般就某次活动的那些专访就基本60%多都是重复的，但这个问题是第一次问。抛开年少成名的光环， TFBOYS 其实也只是3个简单的小少年，10几岁起在全国人民的关注下长大，没有了一般人的童年，吃饭睡觉学习打痘痘，还要经受私生饭无孔不入的折磨。其实有一点点改善，对，是还是比较能够就是开心的面对这一切。
我其实我是觉得，首先是很感谢粉丝们喜欢，但是我觉得做什么事情都要有个底线。是稍微有一点欣慰，因为我们发这视频的前几天，就是因为他们对比较大的困扰，然后但是现在依然存在。王俊凯考上北京电影学院，王源、易烊千玺也准备考大学，他们也对未来的道路有了大致的方向。我们也是祝福作为00后代表的 TFBOYS， 在闪耀的聚光灯与万千粉丝的高呼期盼中，发展的越来越好。爱奇艺上海报道。